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人，大家都叫他超级工具人，对，超级家具人，不是工具人啊，超级家具人，这是一个好天呢，家具人这么说的。家具人呢，非常喜欢他的家具，都挂自己啊，这就是他名字的由来。嗯？突然间一个打雷打到家具人的家里了，在一个晴天之内。当家具人看家坏掉的房子的时候，他好像看到了海啸要来临了。哎，Oh my god， 好大的海啸啊！家具人喊道，没有一个家具可以在这个海啸中存活下来，我必须把他们逃离危险啊，把他们拿离开这里。然后呢，这就是家具人的旅途开始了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森林，我们今天呢，没错，我们是一个家具人，我们是一个家具侠，不是工具人哦。现在呢，我们需要把家具给拿起来，然后粘在身上哦，然后右键是，哇哦，可以喷水呢。哎，右键可以使用那些家具的技能啊，比如说微波炉就会爆炸，马桶就会喷水，然后吹风机就会吹风吧。椅子、桌子我不知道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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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，走走走走走走。OK。我们的吹风机去哪里了 ？Hello， 吹风机，椅子走开了啊，桌子先放在这里，待会我再拿。快点走啊！不是，你不要飞回去，你放弃哦。飞啊！耶！飞啊！喷水！不是，你喷反了！喷水！起来！快点！上山采药啊！你要被淹死了！哇！家具人被水淹起来了，他刚刚直接飞去天空了吧？可怜的家具人，人生只有一次啊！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家具人终于学习到了啊！家可以再重建，家具可以再重新制作。任何时间都可以，只要还活着。好的，我们再来快速的，先把我们的马桶中那些可以互动的装备先放上去啊。然后这个手拿着微波炉，然后吹风机可以吹风，椅子、桌子好像也不能干嘛。然后吹风机可以吹风的样子啊。哎，就是在，你看吹风机可以吹风啊，椅子虽然不能做什么，但是也要拿走啊，拿走。我动不了了，快点走！反了，吹风，喷起来，飞起来 ，yes， 就这样，家具人呢跳过来这里了，然后地震产生了，然后散起来了 ，Oh my god， 地震，怎么办？现在我压到这个 TNT 吧，把这座山给炸掉。等下我要怎么压到啦？压不到啦哦！我先拿一个椅子出来，来，有椅子压线，走，快点走！完了，他飞不起来，完了！家具人加油，快点上下哦！家具人被淹死了，可怜的家具人啊！哎，他终于知道家具的美好，人生的美好。我希望他没忘掉他那些家具发生的事情啊！哈哈，活下来了，我现在也知道哎。不如我们桌子、椅子那些不要拿好了，我们就拿我们重要的装备就好，吹风机啊，这个马桶啊，然后会爆炸的这个微波炉啊，椅子拿一个就好。走，告！啊！你飞去哪里了啊？你是巴西啊？哎呦，快走！哟！哎，你要去哪里啦？哎，家具侠。家具侠好好活着很难吗？家具侠，可怜的家具侠，飞啊 ！OK， 对，然后现在呢，我们拿一个椅子出来，压去，哎，对，压到，哎，然后你走，不是这里，往上面跳，你走，你快点走，呀呼，哎，你要去哪？飞起来，呦，然后呢，有一棵树倒在这里了 ，OK， 我们要跳过这棵树 ，OK。加油！你可以的！呀、yeah, ，就是在不要回去，不要回去 ，Go！快点起来 ！What the hell？ 哦哦。
救生袋，救生袋，不是要跳过去啊！救生袋，快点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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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原来这是浇水给他，就变大。我们刚刚马桶的水不小心喷到他身上了，可是他看起来不受控啊！不要，你要去哪里？不要，对对对，不要，要家具侠，有海啸啦！快点走，家具侠，快点！家具侠，有够难的啦这游戏。不要拿着家具走嘛！喷水，让它变大，对对对，那我们就可以飞过去了。呜耶！好像成功了，它快到那里了，快点快点，它快到了！地震终于什么，让地壳移动了 ！Oh my god！ 怎么办？我们要跳下去吗？飞起来！飞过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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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过去！家具们掉下去洞里面了，然后消失了。不，家具人就说地壳会移动了齁，你怎么这样的？要要上去上去，再跳一次，再跳，跳起来啊，跳起来，你们在干嘛？哇耶，海啸好可怕哦。这个我们要合力的飞起来，我们先把这个啊，你要去哪里啦？哎呦哎呦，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不要不要走，不要走啦。等等等，你忘记拿你忘记拿那个东西了。你奶奶的嘞，你把微波炉丢下去干嘛啦？飞起来好吗？飞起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 ，yes yes， 飞起来了。起飞好吗？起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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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不要这样，过去，过去好吗？不要拿家具了啦，拿什么家具？不要拿家具可以吗？我们直接走，拜拜，家具什么的我最讨厌了。喂，我可以很快的上来。拿什么鬼家具嘛？啊，这边怎么按？来来，按下去。不要拿什么家具了嘛？你看啊，等等等，呜呀，呜，我快到了耶！地震的时候我们要快点过来，快点过来的话，它这边就不会移动太远。他终于明白了，家具呢是可以重建的，最重要的是它的生命。Yes。Yes， 我成功了 ！Yes， 我们拿家具都不能来到这里啊，为什么 ？Yahoo！OK OK， 等他高一点，我们再直接飞过去对面那边了。我们不要管那么多，不要管树长大，我们已经在上面了。对啊，飞过去 ，Yahoo！ Yeah！ 树长大什么毛线了 ？OK OK， 飞过去，飞过去 ，OK OK OK， 你要加油，你要加油，你知道吗？飞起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！为什么啦，家具人哦，可怜的家具人，你还是失去好了啦，不然我们至少拿个微波炉走好了。对对对，至少拿个微波炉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，快点走啊！不是啦，不是家里，就快点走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！哎呀，哎呀，悠悠，过去，过去，过去，走走走走走，快点走，快点走。哎呦，地壳在移动了，你看呐、啊，你看呐、啊，都是你慢吞吞呐、啊！哎呦呦呦，飞过去了，耶、yeah! ！你看我旁边还有多一个微波炉了啊！你看剧情不一样了，一样哎。那我们跳过去之后，我们再碾过来好吗？比如说这个大山，我把东西都给丢掉，然后我们自己上去，快点上去，快点上去，上去 ！Yes yes yes， 有了，然后再把东西给碾回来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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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用这种方法，快点。快点啦，海啸来了，快点快点把东西给装备起来，快点，我们要走了，我们要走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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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不了走不了，我飞不起来。哎呦哎呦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飞反的，你奶奶的嘞，你奶奶的嘞。吹风机，虽然我没有头发，但是我要拿吹风机放到我屁股那里，飞吧、飞吧，呜呼，带我走，一个吹风机而已，快点快点，你不要卡住你的手，不要抓住那个树干，你奶奶的嘞，抓住干嘛啦，你这么想念他哦，快点飞起来，呜呼，有有有，飞走飞走飞走，再飞起来再飞起来，再飞多一次，再飞多一次，有，就这样，有耶，你飞去哪里啦、家具侠，你的智商在哪里？吹风机，走吧！我相信你可以的，吹风机，你一定可
施主 ，OK OK， 直接飞起来 ，OK OK， 飞吧，飞向宇宙，浩瀚无垠。我怪了，我怪了，救命啊！为什么？哦，板块移动太远了，所以我基本上是不行的。我还要比速度啊！微波炉好了啦，一个人生活就只需要微波炉，你知道吗？吹风机，反正你没有头发嘛。马桶哦，之后都地震了，你在荒野上随便乱大便乱小便都可以了，不用马桶。桌子椅子不需要啦，你在荒野需要什么桌子椅子吗？不需要，在地上吃也可以。那么最重要是什么呢？食物的干净程度，食物能不能吃，会死人的，所以微波炉是最重要的，你知道吧？耶、yeah! ！我有微波炉，耶、yeah, ！各位，我拿到微波炉，欢迎大家来挑战啊！我想看一看谁能把所有家具都给带回来。地震不要管家具了，好好逃命好吗？